哎，他在亲我脖子是不是？我现在不敢动了。我是船长这边。巨兽，这不是蜥蜴的巨兽。哇，这里有一条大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。现在呢是准备和哈拉他们一起去附近的红树林去看一下，因为他们说在这个红树林里边啊会有很多野生动物的，有鳄鱼啦，然后还有蜥蜴啦，然后还有蛇啦。我们今天去探险看一下，能发现什么野生动物。今天这个红树林视频我就不怎么介绍了，大家跟着我的镜头去看一下吧。然后在红树林探险完之后呢，我们去宝石市场给萌萌挑一颗宝石。我们现在先出发去红树林探险吧。来红树林这边做这个快艇。我们还没有出发的时候，就在树上发现了一只青蛇，具体的学名不知道，它的额头是尖尖的。但是真的太难发现了，因为它躲藏在绿色的树叶后面，很好的伪装了自己。如果没有工作人员告诉我们，我们还真的看不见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你看我们房东都懒得看，都。他敢去抓你。然后后面呢，我们还发现了一只蜥蜴躺在码头上晒太阳。因为蜥蜴它比较胆小，所以我们都轻声细语的，很担心吓跑它。好大只啊，这蜥蜴！好了，一下子没了。Chameleon green color， 绿色的。Green color chameleon。靠近一点。能不能靠近一点？这个热心的船员除了帮我们寻找猎物之外呢，他还让我自己来开船，于是我就顺利晋升为船长 Captain 刘，解锁了我的人生新体验。我发现开船在本托塔河上飞奔还是很刺激的。抓稳一点，抓稳一点。我是船长今天。我是大副。大副。水手。胡的。哦，恭喜你。大佛这里，我们在大佛那里。哎呀，佛了，够了。好。我操，一掉头已经到岸上了，我操！不要冲上岸上去了。大佛回来了。在船员的指引下，我们才看到了漂浮在草丛中的鳄鱼，不得不佩服它的眼力。哇，它这个小鳄鱼好可爱啊！我觉得任何恐怖的生物小的时候都是蛮可爱的。它还张开嘴，而且为什么它们？1 month old，1 month 是吧？它咬的应该不疼。He bite？ No， 试一下。Don't put it inside。哦，不要塞进去它。手指就跟那个铡刀一样，就我操，扎下来。别咬着你了。我现在不敢动了。那不敢动了。你这个那个嘴张的，我刚大口我要你上。对，可爱。哎，他在亲我脖子是不是？对，这叫爸爸。在和鳄鱼宝宝亲密接触之后，我们还在河中央发现了一只巨大的鳄鱼，它躺在那里正在晒太阳。这个是真鳄鱼吗？看不清楚，能不能靠近一点？他说是一个 very beautiful， 很大的一条。哇塞！小心点。他说这里有一条大蛇。对，有一条大蛇。哪里？这比刚才的大，我说这。小心手不要乱指。它的头是在像个皮带一样，尾巴在前，尾巴在是个皮带一样的，这怎么像啊？接着呢，我们就开着我们的小船穿越红树林，走进密林的深处，看看是否能有其他的发现。
这是蜥蜴。哎，看一下这个大，这个巨兽，这不是蜥蜴，这是巨兽，大巨兽。把它吓着。有，这是大蜥蜴，大蜥蜴。胆子小啊，胆子小。头上，蝙蝠。哇，那个是不是一树都不好意思挖这个？哦，这个大，感觉跟那个小狗一样大呀。哦，OK， 各位，现在我已经回到来了。今天的红树林之旅呢，还是蛮刺激好玩的。我们是6个人，一共是花了290块人民币，然后玩了是2个小时的。工作人员他就开着船，带着我们不断的穿越这个红树林这个河这个流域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不断的去寻找各种野生动物。然后我和哈达还有几个朋友一起呢，也是特别的开心，一路上有说有笑的，就是不管看到什么，他们都会特别的兴奋，特别的激动，所以把我的情绪也带动起来了。现在我们又来到了这个宝石市场了，今天是周6，又是一个大事。今天又来赶集，看能不能买到一个合适的蓝宝石送给萌萌。这是我今天的一个主线任务，来给萌萌挑一颗蓝宝石。因为这边是产地嘛，所以说价格上会优惠很多。今天我挑这个蓝宝石呢，预算是大概在8000、1万之内，挑一颗1克拉的这个蓝宝石，就是里面可以有杂质，但是呢，它的火彩一定要好。这个是我今天的一个要求啊。原始宝石刚挖出来的原石。这是原石啊。对，这些打磨就是磨出来就很小了，看着很大。规则完整的话，它就会磨出来就很小一块。来，我看一下这个。哇，这个火彩好哎，对吧？它里面比较干净。这是一个心形的形状。这个造型也好看。萌萌说有没有粉色系的蓝宝石？他说想要粉色系的。你说喜欢粉色系的，也要喜欢水滴的形状。我这里就挑了2颗，来给它对比一下，看一下。有了2卡，它容易不过。刚刚给萌萌挑的那个粉色蓝宝石呢，它是带紫色调的，所以说我们再去其他地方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又来到这个交易的场所了，我们要在这里挑一颗，看能不能挑到萌萌喜欢的。我们现在来到这边呢，也是有很多宝石的，现在再来挑一下。像这个红宝石的成品就很漂亮了，就挑了2颗，这个一个是玫红色的，一个呢就是粉色调，但是左边这一颗呢就超出预算比较多了。我们刚刚看了2个地方，现在继续再去看。下大雨了。对啊，突然又下大雨了。今天我们挑了一下午，选了好多，看了好多，终于挑到一颗合适的，选的是1克拉的粉蓝宝。这个颜色呢是热粉色的，然后它晶体特别的干净，切割呢也很棒，特别的漂亮。我们大中午过来的，现在挑完宝石已经晚上了，天黑了。不过能挑到自己还有萌萌都心仪的宝石，真的感觉这一天都值了。这个是我们的炒饭，鸡肉炒饭啊，这是。鸡肉炒饭。它这一份炒饭要多少钱？我估计大概10多块钱，10多块钱人民币。OK， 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今天呢，主要就是挑宝石的一天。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